Hello， 大家好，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撸车师兄。在2个月前的一期视频里，我们自己动手更换了这台索纳塔老化的前挡风玻璃雨刷臂和雨刷，但是新的问题又来了。前段时间频繁下雨，雨刷在用了一段时间之后，就会出现这种单侧刮水时雨刷跳动或者异响的问题。而且我陆续换了2对新的雨刷上去，问题还是一样的。想到之前节目里面很多老哥都提过类似的问题，所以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出现这种故障的根本原因，以及如何自己动手解决它。首先，由于我之前换的是影翼的雨刷，所以我先去找了他们的售后客服咨询了一下。结果客服在听了我是雨刷臂和雨刷同时更换过之后，就给我寄了一个小工具，这个是一个用来测量雨刷臂接口和玻璃之间角度的仪器。这个仪器非常有意思，帮助我快速的理解了雨刷跳动的根本原因。用法也很简单，先让雨刷位于正常的位置，然后拆掉雨刷，根据不同车型适配的雨刷接头，把这个雨刷臂和这个小工具连接起来，就像这个样子。这样我们就能够测得一个数据。目前数据上显示的是0度，那么也就是接近于垂直，它就是这个雨刷安装上去之后胶条和玻璃之间的角度。接下来我们需要把这个雨刷弄到它的上指点，一般情况下可以开启雨刷维修模式，但如果是比较老的车型没有维修模式的话，也可以直接启动雨刷，在它达到上指点的时候直接断电就行，然后还是使用这个小工具来测量雨刷臂在上指点的时候和玻璃之间的角度。目前来看，这个角度是在-13度左右。那么按照最理想的状态来说，上下2个角度最好都是垂直于玻璃，也就是测试仪上的0度。那么无论是上刮还是下刮，就都会很顺滑，不会出现上下刮转换的时候胶条翻不了面，导致它跳动和异响的情况。但现实情况是，每一款家用车的玻璃都有不同的弧度，所以即便是新车，雨刷在上下2个位置玻璃之间所形成的角度都是不一样的，会出现一个差值。玻璃弧度越大，这个差值就越大，就越容易出现上下刮转换、雨刷不翻面的情况。就拿这台车来说，它的差值就是用下指点的0度减去上指点的-13度，那么就是13度。这个差值其实就非常大了，所以主机厂会根据这个差值协调玻璃厂和雨刷臂厂来设定合理的雨刷臂形状，来让雨刷胶条大部分的工作时间是一个垂直于玻璃的角度，尽可能的避免胶条不翻面，导致雨刷异响和跳动的问题。比如对于目前这台车差值13度来说，按照影翼雨刷售后给我的玻璃和雨刷角度的原厂数据对比表格，它的下指点雨刷臂和玻璃的角度应该是正7度，上指点应该是-6度。这显然和我们刚刚测出来的结果有很大的误差。这是因为车龄较长的车，由于雨刷大部分的时间是不工作的，它就是这样歪着停放在玻璃的最下方，所以雨刷臂就会出现变形，最终导致它和原厂设定的这个角度差别越来越大，就会出现你即便换了新雨刷，它的工作还是会出现跳动和异响的情况。同理，很多副厂的雨刷臂你看起来和原厂长的样子差不多，但是其实它的形状、弯曲的角度是完全不能和原厂的精度相比的。比如我换上去的就是这个，它甚至在长度上都和原厂不一样，所以即便我使用了新的雨刷，它还是会出现跳动和异响。而新车的这个差值以及上下指点的角度就完全符合原厂的设定，能够确保雨刷胶条在上刮和下刮的时候都很顺滑。这也是新车雨刷非常安静的原因之一。为了验证一下，我把运营小哥的新车的雨刷也拆了，这样测试一下。果然，这台刚开了3个月的新车，目前下指点角度为正6度，上指点角度为-3度，差值为9度，完全符合原厂的设计标准。然后我又找了一台车龄26年的车，它用的还是原厂的雨刷臂，而经过26年的风吹日晒，它的雨刷臂变形了就比较严重，下指点为正1度，上指点为-4度，差值为5度。而按照设计数据，它的下指点应该为正4度，上指点应该为-1度，显然和现在测得的数据相差甚远，这就说明雨刷臂变形的很严重了。不过好在自己动手很好解决，我们还是拿自己的索纳塔副厂雨刷臂为例，先准备一个毛巾和扳手，然后拆掉雨刷，再用扳手夹住这个雨刷臂的上端，注意这里可以用毛巾垫一下，防止把雨刷臂上面的防锈漆给刮掉了，然后用力把雨刷臂的接头往正确的角度扭动。因为一般车的雨刷臂都是铁的，所以会有一定的形变空间，最好是能够配合影翼的雨刷臂角度测量工具来调整，会更加的直观。按照我们刚刚测得的数据，这台车的差值为13度，那么它雨刷臂下指点正确的角度应该是正7度。 OK， 稍微扭一下，把它往正的这个角度这边扭，就可以调整好了。现在这个下指点的角度就是正7度了。那么接下来就是把雨刷臂调整到这个上指点上，它就会是设计好的-6度。因为差值是玻璃和雨刷臂之间的角度差，它是由这个玻璃的弧度所产生的，下面的调了，上面的自然也会调。果然现在上指点的角度就是-6度左右，这个就和原厂的设计是一模一样了。那么我们就再把雨刷换上去来试一试，和之前有没有什么不同。首先来回顾一下，刚才刮起来的声音是这个样子的。OK， 现在再来试一试。
非常不错。刚才出现的雨刷跳动和异响，现在已经完美的解决了，而且还非常安静。所以老车或者是换了副厂雨刷臂的车，出现雨刷跳动和异响，大概率不是雨刷的问题。不妨用影艺的这个工具检查一下，是不是存在雨刷臂变形的情况，然后再来调整。除此之外，如果你想让雨刷的工作声音更小一点，也可以和我一样试试影艺专利的静音型雨刷，它有特殊的分段承压静音设计，可以平均分散雨刷臂的下压力，减小雨刷胶条和玻璃之间的摩擦噪音。我也测试了一下，运营小哥的新车原厂胶条的车内噪音确实不如影艺静音型雨刷车内噪音控制的好，实用型专利果然不是盖的。当然，除了雨刷臂会变形导致雨刷弹跳和异响之外，影艺雨刷的售后还给出了另外2种故障原因的可能性。第一种是胶条和玻璃之间的摩擦力太小，比如玻璃上有水，雨刷胶条老化变硬，或者是雨刷臂弹簧老化，下压力不足，它们都会导致摩擦力变小。那么当雨刷上刮结束要换下刮时，它本来正常翻面就行，这样刮下去就没有任何问题。但是由于胶条和玻璃之间太润滑，没有足够的摩擦力拉着这个胶条翻面，它就这么直着戳下去了，所以雨刷就会出现跳动和异响。解决的方法无非就是2种：更换下压力更大的雨刷臂，或者更换全新的雨刷胶条，从而恢复摩擦力。这个我在之前的节目里面都有过详细的 DIY 操作展示，在这儿我就不再赘述了。第2种情况就是有些车型雨刷尺寸很大，比如28寸甚至30寸的雨刷，所以他们在工作到上指点的时候，上端的雨刷甩动比较大，再加上雨刷接口加工精度不足，公差比较大，就加剧了雨刷甩动的情况，导致雨刷的上端甩到 A 柱上了，造成严重的撞击异响。这种情况就只能更换钢条硬度更好、接口加工精度更高的雨刷来解决。所以我给我朋友的e-tron也换上了影艺的雨刷，工作起来效果非常不错。如果这个视频让你更好的解决雨刷的一些问题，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并且帮我点个赞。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最新的保养汽车知识，关注路车师兄，每周3、周5更新。我们下期再见，拜拜。